好，有关于这个台北市廉政会的大巨蛋报告当中哦，建请要移送李树德跟马总统的这件事情，其实后来政风处希望是不是给这两位有一个说明的机会？那么，因为马英九总统现在还是总统的任期，所以我们就他们就是先要请这个李树德来做一下说明哦。我们看到这个公开的声明，还有他的这个说法呢，就已经在今天公布了。我们刚才看到这个最主要的内容，其实第一开头就在讲到大家所关心的9月20号那天到底有没有什么样的密会，而在里面是不是又预约了什么样的重点呢？ 他说9月20号安排双方首长及主管礼貌性拜会，表达双方高层的重视。当天拜会在市长会客室举行，属于公开行程，对外并没有保密。现场双方人数大约是10余人，包括了协力厂商代表刘培森建筑师在内，绝非马市府这个马市长跟赵董事长的密会，而且会面时间甚短，大约30分钟，并未讨论如权利金等合约的内容。 这个回答其实并没有真正的回答到我们在之前所提问的，因为大概有什么样的人在场，我们也知道为什么没有留下会议记录，为什么没有往来的公文，他并没有做说明。另外，越短越让人起疑窦了。他其实是带着各部会处长说来就这样。好，我们再来看到最主要他说收取权利金不是促餐案的必要条件哦，还说远雄德标时就写明要求零权利金哦。好，接下来我们看到它里面还讲到说预约的时候是北市府主动要求。 营运权利金的，而且也是预约小组表示他是预约小组的召集人嘛，我很尽责哦，还要求了远雄具体强化公益回馈计划，确实估算价值。那个公益回馈计划也是被我们大家笑死了，这是他要求的，还合格吗？好，北市府就故意回馈。 造福市民远雄，对北市府付出更多，何来违法图利远雄？然后接下来我们看到有关于促餐法的部分，林林杂杂，我就不念了。为什么呢？因为最主要的重点都在骂廉政委员。那么对于这份声明有详细的阅读，而且也有一些柯文哲最新的说法，我们请清源议员告诉我们，你们在今天拿到这份的时候是什么样的感受？是，那因为今天呢，这个我算运气很好了哈，是今天开始啊，进行那个市长的市政总咨询呢。 那我正好是69个议员中第一位啊，抽到第一位质询哈、啊。那所以我在质询的时候，那我就特别针对这个李树德哈、啊，那这样的一个有关台北市廉政会大巨蛋报告声明呢、啊，里面的内容啊，就特别质询了这柯市长哈、啊。那我在质询的时候，也特别请政风处的处长刘明武，他能够上来啊，也说明一下啊这个案子的一个状况。 那这里面哈、啊，当然，柯市长非常明确的回复说，这个案子哈、啊，因为已经得到李树德前局长的这样的一个声明嘛，所以会把它移送到法务部，啊，并不是廉政署，是直接送到法务部。这第一个，第二个，我特别就问刘明武政风处长，我说请教你，过去哦，也就是说在这个不管是马市府时代还是郝市府时代，我说请问你针对大巨蛋，啊。 这样的一个社会的疑义啊，你到底调查了什么东西？我问他说，第一个，所有大巨蛋啊，当时在预约的时候，所有的录音带，还有会议记录，你们当时有没有做过，这个把录音带做解读啊，去听啊？那个刘明武处长说没有，所以过去没有啊，可是廉政委员会做到了，因为有2000多分钟嘛，对，啊，都做到了哈、啊。可见第二个就是说，那我说那请问你？ 马英九前市长跟赵腾雄这个董事长，在市长室里面见过2次面，尤其是第二次面非常重要啊。那你们有没有针对这2次面，当时有没有做过访查调查？他到底谈了什么东西啊？有没有会议记录啊？那他也说没有啊，没有。那我就说，那有没有针对106月，当年啊，这个最敏感的时候，也就是说我们议会。 当106月曾经做决议，大约在5月间做决议，说如果在今年7月1号以前，如果没有拿到这个建筑执照的话，我们就跟远雄去解约。那为什么106月的时候，不管是中央的营建署、台北市的捷运局，还有包括我们的相关的建管处等等单位，怎么急着替远雄赶快跟他发这个火速啊，快马加鞭啊，不到一个礼拜之内就把建造就发出来了。 这种护航的事实啊，请问这个我就问刘明武处长说，当时有没有调查？他不回答，他不回答。对，他不回答。这个他不回答，为什么不回答呢？他既然不回答，就表示说这个是他现在的业务机密。那业务机密，我就可以几乎可以论断，
啊，目前不管是属于廉政署也好，对，检调单位也好，目前可能在锁定这个事情做深入的调查，因为侦查不公开嘛。OK， 他不回答，不回答问题很，就表示说他有在，应该是现在积极侦办这一块，侦办这一块。那很明显，当年他是没有查的，也是因为我们的廉政委员会这一次开始举发以后，然后我相信廉政署可能已经在查这个案子，包括检调单位在查这个案子啊，这是我的研判的啊。那我就问政风处长了，我说那很奇怪啦，那现在廉政委员会你过去没查的。我说你过去变中风处，你是中风处，你没有查，结果现在廉政委员会啊，把这些事情呢、啊、都替你查了啊。廉政委员会的委员大部分也没有薪水，开个会也不过两千块的车马费，那我们，你看李树德怎么可以这样哈、哦、羞辱廉政委员会呢？他这里面呢、啊、羞辱廉政委员会，李树德他说这廉政委员会啊三个调查的都有政治力色彩非常鲜明。他有政治啊这种类似斗争的成分在里面，他认为对他调查不公，违反程序正义，然后他说这所有的调查啊没有法律的效益啊，所以要求政风处重新调查。所以我今天呢、啊、在这个大会里面就拿一个大汉版啊，上面写的耍无赖三个大字，耍无赖，然后把李树德啊字写的小小的，我说因为我鄙视他，所以他字他名字小小的，因为我看不起他，所以特别小，然后耍无赖字很大，所以耍大无赖。我认为啊，这个事情呢、啊，基本上来讲，事实上就这样。尤其是刚刚这个报告里面，各位可以看一下啊、哦， 第一页哦，他竟然说920啊，马照这个双方首长跟主管礼貌性拜会，然后呢，只是表达双方高层的重视而已。对。他又讲说，这十次的预约记录是93年6月17日到9月1日，他错误了。920当天见完马照会以后，9月21日。李树德就重新预约组谈，是对啊，当场决定赢权赢权利金的，是啊，是啊，这我们都在节目中揭露过嘛，所以他这个不是张姐已经说瞎话吗？副总他自己也都透露了比这个说明更多的东西，但是没有想到李树德并没有做出比较明确的回答，再加上他又痛批了廉政委员忽视规定、解释错误、牵强附会，姚老师你的看法呢？对啊，如果真是如此的话，因为我是刚刚才看到，我稍微看了一下几个内容哈。我觉得真的很难想象李树德白纸黑字写出这么不合理的答辩书哈。可是虽然我必须说他至少第一次面对了问题，他没有用政治语言，不像郝龙斌到现在还在用政治语言，马英九到现在还在用政治语言。对对对，他们都不谈细节。哎，都不谈人家的质疑嘛。对。所以至少这一点还可以肯定，可是他的内容我必须说，这一个在我来看非常可笑哈。虽然廉政委员会做出的十大质疑点，不见得在犯罪上构成犯罪构成要件，那个将来检调要调查，因为廉政会也好，台北市政风处也好，没有司法调查权，他们只能够吹哨子，说这里有问题，有犯法的可能性，你们要去调查。可是呢，他今天整笔的回答，在我来看，我因为没有东西太多啊，我没有办法一一举出那个法律上的这个问题。他最重要的是什么？他不断的去解释法律没有强势规定，法律没有这样子，法律没有这样子。这话用白话文，我怕观众朋友不知道。这意思就是说我全部都是合法的，找到了法律漏洞。这够简单了吧？对，我都是非常技巧性的找到了一条路，然后违法，然后开路了。你不能说我违法呀，因为法律没有这样子，不准我做啊。那我也做了。所以他就说了，就拿权利金来讲，他没有强制说要权利金嘛。是。然后呢？他为什么不提那个公告啊？促参法是没有权利金，的确，所以高雄市没有权利金，促参法没有。可是，在你对外公开招标的时候有个公告，对，那个公告你台北市政府自己写的，说要有权利金。对，请问你为什么不遵守这个？没错。为什么事后改掉？不解释。对，他只是说法律没有强制规定，所以他就没有违法。像这样子的去迂回的来辩解是非常非常的这个令人啊觉得不可接受的。另外一块，他狡辩，他说我们政府协助
在合约里面公开协助你来说我来变更地目。对，因为远雄那块根本不是住宅区嘛。嗯，他说没关系，你如果盖了住宅，我将来帮你来变更，你就可以买卖房子了。然后他怎么辩解？他辩解说我这里写协助你只是一个宣誓，对我又没有强迫，我到时候不协助你就算了嘛，可以这样辩解吗？无赖，这无赖嘛。他说哎，我把他的辩解我念给你听啊。嗯，这个说北市协助事项只具有宣誓意义。嗯，所以因此北市府对永雄的指示并没有法律上的责任，我一定会给你变更。嗯，这个我在合约里面写要协助，然后我说我讲讲算了。嗯，你那将来远雄可不可以说你违约啊？是啊，是啊，对不对？我至少写在约里面了嘛。对，怎么可以说这样子没有违法呢？更何况那个明明已经废标了，说我不能变更协力厂商，那个协力厂商等等等等也流标了嘛，对不对？他说工程会逼他的啊，因为工程会三次，他不是那个远雄就申诉到中央去嘛，申诉了嘛，然后申诉以后工程会了，不是工程会，工程会就把他驳回来了嘛。他说我一定要听工程会的。嗯，这会儿我问法李树哲了，哪个条文说你非要听中央的？还是你听中央的那个决定是你只是找到一个法律的漏洞，说我正好有个理由顺便就把利益输送就给你就好了嘛。因为事实上我万一直接就准你，我如果直接准你，那真的图利了。干脆又太明显了嘛。他可以招标是一个规格，设计师是一个规格，然后我就把整个变掉。然后我如果直接我不走一套，我就直接这样变掉，对，又没有正当理由，是，这将来一定会就我责嘛。我们就先讲好啊，我先不准你申诉，他回来我就准了。哎，杨老师，你记得叶世文说过吗？他拿了一个皮箱，他拿了个名片去要，他说过他得标之后我再来处理，没有就这个问题吗？这个不就是这个，他就你如果把这个跟那个连上，好，这个我就不要一一再讲，我已经讲了三个，我们就不要举例了。可是你知道最让我遗憾的是什么？你知道吗？最让我遗憾就是大家都逼着他移送，我也不反对了啊。本来嘛，移送了以后市政府拍一拍，我告诉你，李树德将来有罪没罪不起诉，不关我事，反正跟柯比没关了啊。我告诉你，我请问到廉政署，他现在移送李树德，不见得特侦组，特侦组就说，哎，这个是地检署。虽然是现任部长，可是他台北市局长都得做的事情，所以这个归地检署，他随便找个理由，然后最后地检署做个不起诉处分书，将来政党轮替了，我告诉你，你想你发掘新证据都不能办他。每一个人都说，哎，现在把马英九送过去，马英九现在送过去能够传他吗？马英九送到台中能够传他吗？可是请问只要案子一交出去，谁主导这个案子？就剪掉嘛，马上签。请问剪掉是谁主导？我当然这样讲不公平了啊。不，蛮公平的。因为很公平，很公平。那可是你不觉得说，那我为什么明明上次的扁案也是要等扁下台他才能够办，他只能办他太太啊，他怎么能办扁呢？那你为什么不等了那个卸任以后再移送？好，这也没关系，这个市府送出去，这个案子就泼出去了水。他们怎么玩弄，怎么结束？你将来喊天呼地都没有用。是，所以我当然我不反对他移送啊，这个可是我希望大家想好，这个案子一 close 就没有了，一事不再理原则。所以这一点呢，这个市政府因为你看他辩解就知道，将来不起诉处分书该怎么写都写出来了，这个十大项就是不起诉处分书理由书啊。所以我稍微有一点，所以你看马英九有多大多嚣张，马英九怎么说？
送啊，快送，巴不得你现在就 送，哎，你现在就送，我早点没事。不过姚老师，你知道吗？李树德的这个声明出现在今天，而在今天有另外一份就是《金周刊》访问柯文哲的这个文章出现，这两相对照，让人真的觉得实在是非常的对比哈。我们来稍微了解一下，就是戳破公务体系假象。柯文哲那个时候说，他说其实呢，当了台北市长，他才知道所谓公务体系的虚假文化。他同时也说，为什么要建立一个制度？因为很多公务员没有犯意。那么中间他就在讲会不会说谎是台湾跟世界先进国家最大的差别。好，他举了三个例子，一个就是姚老师你昨天在我们的节目当中提到的台中捷运公安，为什么报告写得很隐晦呢？好，因为呢这个公务员说，我怕写得太清楚会有法律责任，害同事坐牢。好，这个事情呢你昨天提到了，他还举了两个例子，让人觉得实在是有点夸张。虚假的公文报告到处都是，桂子坑俱乐部的违建案，建管处拆了12次，最后还是有游泳池、有高尔夫球场、有温泉汤屋，我看到报告就抓狂了。他说这就是虚假文化。先前捷运局有人谎报加班费，他要求彻查，结果后来是要一个已经退休的处长被记申诫。哎，真的是上有政策下有对策。柯文哲大为不满，把7-8个人叫来拍桌子骂，结果这一堆人跑来护航和缓颊。如果按照这样的几个情况再对照以前的公务员的系统的话，以前的公务员系统哪里有真相跟是非黑白啊？所以了，他就是一个人情文化为主，是一个就是揣摩上意为主，所以我都不见得怪李树德了，或者我不见得怪这些公务员，是因为讲个不客气话，那个富邦怎么移转合并的，这个大巨蛋最后怎么领权利金的，他可以说，我们开会我们没有一个字没讲，你需要在10几个人在场的时候讲吗？当然，所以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大，这个其实我们很早就知道，柯P是第一个撕破脸了，他至少他不怕得罪人嘛，这一部分。那他常讲错话，可他至少做对事了这件。那所以我是觉得市民们应该更多的压力，要求司法机关对这个如果移送了，应该要对这个做更多的调查，因为很简单，柯P说了，那个会议林权已经那个会议10多人，除了马英九、李树德、远雄老板，跟远雄总经理，还剩下8个。那请问那8个人是不是现在还在市府？是不是也应该传来做个证？当天的整个的情境是什么？这也可以作为未来是否，作为他是否有犯罪的一个侦查的一个方向嘛？所以我是觉得今天看这个报告，我真的觉得李树德没有自己的检讨的跟反省。当然我知道了，现在他跟远雄是绑在一个天平上，对，就绑在一起嘛。今天你看看，远雄稍微一停工，马上回头找财团，不是财团，银行。然后银行还没讲话嘞，中央就讲了，没有关系了。我给你做后盾的那句话，对不对啊？动不动50亿啊！这个这样子，你想想看，为什么？因为李树德将来有罪没罪，很可能就是远雄来作证啊。那当然，他现在对永雄一定要百般的呵护，在跟远雄站在一起对抗柯师傅，免得将来远雄做个污点，倒打一把，回头咬一口，为了自保嘛。因为他可能也有问题啊。那所以这种事情是不是现在的司法？因为中央他还在执政嘛。所以现在的司法能办，我真的是打了一个小小的问号哈。这一点，我实在那当然，这个柯P他们政风处做什么决定，这是一个专业嘛。更何况政风处要移送是移送哪里？移送那个从来没办过大案的，就是说除了人家讲，就是林义士那个送给他的案子以外，他从来没自己发掘过的案的叫廉政署。而且当时的政风处的处长，台北市的政风处处长，现在就在廉政署做官，你就把现在台北市政府做的这个案子就送到前任长官那里去做，那个结果会如何，我真的不敢讲了啊。所以我刚刚说我不知道结论，可是我把可能发生的结果跟大家来说明，我希望大家继续盯着。杨教授，如果哈，真的能够政党轮替的话，民进党如果能够执政，未来的法务单位哈，有新证据也可以旧案重办呢，还是可以啊。所以他们意图说要在马英九任内把这些案子把它吃掉，
我看不容易啦，我还是建议他们查完了证据全部都在這裡，我还是建议他们坦白从宽啦。譬如说这一份李树德的报告书、声明书哈，他是自曝其短的，他这个哈避重就轻，选择性回答。对，我举个例子，他说这个九月二十号，人家问你是说九月二十号之前你们开了十次的会议都有权利金呢、啊？对啊，怎么从这一天之后变成零权利金嘛？你怎么没有说明嘛？對，另外，零权利金是在既有你得标的那个基础上，后来你跟人家变更了设计，你把那个圆的大巨蛋变成椭圆形的，你把这个往后移的巨蛋路边忠孝东路旁、光复南路旁这个骂爹金华区，你把它让出来之后，又增加了远雄多建了好几栋商场，还是零权利金吗？对，条件仍然一样吗？你怎么没有解释？你避重就轻，变成五对，你没有讲嘛？另外，接管权你把它推给促商法里面没有规定，但是你原契约里面有嘛？对，监察院纠正你说你怎么会把接管权把它拿掉啊？人家是问你这个啊，你怎么说促商法里面没有？促商法里面没有，你原契约里面有嘛？另外，增审委员收了人家290万，对，你说他是个人行为，增审委员可以跟财团见面吗？对，他见面就不行了，何况在侦查其中。增审委员承认290万是向远雄借贷，借贷也是啊，这个可以借贷吗？你会相信那是借贷吗？李树德，你会相信吗？你怎么可以把整调侦查没有起诉当成台北市政府的一个处理的依据呢？你应该用更严格的标准说，增审委员跟财团见了面，这个就不算，这个业就这个得标就有问题。可是减掉的处理不就印证了杨老师所说的话吗？所以我说这个这一份报告拿出来，李树德自曝其短。是，来，世坚议员，我看法吼，这个他这一份李树德这份，干脆他不要说明，不要来这一套，因为这一份凸显吼，李树德心态更可恶了啊，睁眼说瞎话。你看他答辩的前七点，第一条他说九十三年九月二十号不是密会，他说为什么？因为那一天呢、啊，很多人十几个人在场，哎、欸，所谓的密会不是说人多人少的问题的、是你不在体制内。而且你们答应的是非法的东西。第二点，他是以合法掩护图利的。怎么说呢？他说这个促商法规定，那他是说这个高雄也是没有营运权利金。可是高雄当初辟建的那个地方土地是不值钱，是比较偏僻的地方。而我们台北巨蛋是车水马龙，是台北市最精华的商业区。第三点，他说这个已经写明了零权利金，错。招标的时候写的零权利金是指开发权利金，那么营运权利金它是写依营收百分比来计收位，所以它这个是明显的是睁眼说瞎话。然后他说，哎、欸，他们是市府主动提起这个营运权利金，然后以回馈来代替回馈文证，我们一个月前就在这边提啊，他回馈那个叫算什么回馈？以400亿的营收，2%的回馈来讲的话，至少要8000万。对，他只给在地三个里的里民，对，停车打8折，每天都要去停车，吃东西打9折，三餐都要在那边吃，怎么可能有达到8000万？这不是睁眼说瞎话吗？对。那么他自己提到，文正，你就记得我们在一个半月前，我就在这边讲，我说，哎、欸，他这个哈、啊、土地罪尚未达成，为什么尚未完工？哎、欸，他竟然以这一条他就写进去。他说啊，远雄这个大巨蛋尚未完工，尚无图利之结果、啊。所以他有在看证据线批嘛，哈。所以表示说他承认了他有图利未遂，不是吗？所以我们证据线批我们有讲啊，我们讲未遂没有错，图利是要以结果犯，但是我们另外以背信罪，背信就没有所谓的未遂。所以我是认为这个诚如姚老师说的，诚如那个蔡委员讲的。他这一份说明啊，真的是自曝其短。他承认了他们是图利未遂。我补充一点、喔、其实他这个整个、喔、我认为他一直强调他没有违法，可是他有没有违背那个 BOT 案的精神？已经完全违背 BOT 案的精神，而且这整个是在打比仗。我举一个啊，刚刚讲的、喔、他那个有一个说啊。啊，增审委员哈、哦、已有290万元金钱往来，然后他对这一个，他既然说啊，地检署查无具体事证，然后更扯的是，他里面有写，委员个人行为与北市府
约的结果无关啊。他只还特别写哦，此一指控无论真假，都只涉及真审委员个人行为，与北市府议约结果无关。我这不这怎么可以做切割？我跟你讲，真正在当过行政官员都知道，你要像我以前在当板桥市长，我在当民政局长的时候，你所有的这家勾选甄选委员的东西是要密件呢，对，是要密件的公文上来耶，而且也没有层层的经过所有的呢，有的时候是我们的科长或什么，哎，把勾选名单要直接送呈给局长，哎，哪有说什么啊？这些委员的所有的事情跟你无关。那如果这样的话，以后所有的公共工程，我跟你讲，我都勾一勾，然后把委员名单我都泄密给所有的朋友，然后所有的朋友都知道委员是谁，我都先去借他钱，我就先去跟他吃饭，那当然都是我得标啊。这个已经明显很非常明显的违法在里面了。他竟然可以敢写说此一指控不论真假，那我想要问一下，到底是真还假？对，如果你是不是大声讲？这个指控绝对是假的，没有这回事。我们的甄审委员的过程，我们的公布，我们都很机密，而且我们都要求这些甄审委员一定要服从我们市政府所跟你说的，你要遵守哪些规则。你为什么不敢直接讲这个指控绝对是假的？啊，既然还说无论真假是甄选委员的事，那以后如果真的有事情查出来，啊，是你甄选委员你自己去拿人家的钱，你自己去关，跟我市政府、跟我啊马英九、跟我李树的完全无关。这根本太扯了，只要有任何一点行政经验，都觉得这一点根本是欺骗大众。这打比仗也没有打到这样，你要骗人家骗到这种程度，我真的觉得太夸张了。我可以补充一点就好了，补充一点就可以了。这个资料里面有一个783亿。他说783亿，所以按照他的方式只拿1/1000不到200万。那你既然可以知道预算是他能够尽力783亿，那你就可以要1/10啊，或者是1%啊？你怎么可能连要都不要，还说什么实际上拿的看得到吃不到，还不如说看得到吃的也到。什么叫做看得到也吃得到？所以这边里面其实最诡异的地方事情是哦，他这个当时远雄，因为我要说的是李树德如果是学财务的话。那他真的是自己打自己的嘴巴，因为他说对方提出要有一个回，就是股东权益要回到10%以上，难道你不知道什么叫做折旧吗？其实我们这次从这个高铁的 BOT 案，你们都知道，其实重点在什么地方？当你把折旧跟利息出来的时候，就是利润了，你根本不需要什么 ROE。所以你今天是一个财政的官员，你连这基本的概念 BOT 的精神都不清楚的时候，第一点，你知道有783亿，你没有去争取你的利润，这是不是可恶？第二件事，你竟然会用他什么10%，而不知道其实有个折旧的内容。所以我更不用说，他竟然拿高雄大巨蛋来做例子，真的是不要脸到极限。你去问一下高雄人，当时凹子底是什么状况？现在凹子底自从有这个大巨蛋跟高铁大巨蛋之后，它附近整个所谓的土地价值的增值，回馈给市政府所谓土地税金的惊人的数字，哪里比你已经是精华区那附近的土地价值？因为你盖大巨蛋，搞不好土地价值还降低。对，你拿一个张飞去打岳飞，你竟然是一个。之前的所谓的财政局长，而财政局长干什么？财政局长就是收你高台北市土地增值的税金，不是吗？我这样讲白一点，我再请问一下李树德，当你盖完大巨蛋之后，你附近会因为大巨蛋而有土地增值吗？没有，简直就不得了。所以你完全没有创造周围土地价值。所以从这两个件事里面就知道，李树德基本上，如果你是一个学财务的人，那你真是丢脸丢到太平洋去了。好，进段广告，马上回来。李树德的有问题就在于他不能光明磊落的面对这一次的报告，显然还可以继续查下去。放心好了，大巨蛋的相关的录音。只听出了，据我知道，只听出了大概这个其中100多分钟吧，还有那还有2000多分钟没有听出来，所以李树德最近的脸色不是很好。